无空天军实力提升，美计划援乌 JDAM。 12月14日，华盛顿邮报报道说，美国计划向乌克兰提供先进电子设备，帮助乌方把普通常规炸弹改造成智能炸弹。火力军感觉有点熟悉，这不就是美国的联合攻击弹药 JDAM？ 电子设备加炸弹加滑翔配件，乌克兰现在是电子设备炸弹都有了，就差了一个不值钱的滑翔配件。各位要是说在北约的支援下乌克兰不会用，火力军第一个不相信。这就有一个问题，对乌克兰而言，这种类似 JDAM 的智能炸弹有什么用？对顿巴斯战场有没有影响？美国是否已经批准向乌提供这种电子设备？现在还不确定，具体装载武器名称也没有说。不过通常美国宣布援乌武器的时候，各项准备其实都是提前进行或者已经准备好。就像 NASAMS 防空系统，如果在美国宣布之后培训乌军使用，恐怕这场战争结束之后都未必能提供。所以这个消息既然放出来了，那么美国援助的可能性很大，或者说已经援助了，但是没有往外提。毕竟现在北约各国援乌武器细节都不透明。至于对乌军影响，那肯定是越多越好。 JDAM 卫星制导炸弹组件可以让乌克兰的老式苏制航空炸弹变成精确制导炸弹，精确度比老式炸弹高得多。北约国家也可以援助乌克兰可以投放此炸弹的战机，经过北约标准改装的米格29战机可以通过数据链随时掌握战场情报，在北约预警机的协助下展开打了就跑的空中游击战。所以一旦 JDAM 卫星制导炸弹进入乌空军，乌军就不再只能以无人机和火箭炮袭击俄罗斯纵深城镇，而是可以以大威力航空炸弹远程攻击俄罗斯城镇等目标。不过如果仅仅是采用 GPS 制导，没有半主动激光制导等制导方式，安装有 JDAM 套件的炸弹仅能攻击固定目标，缺乏对付机动目标的能力，这倒也不是什么大问题。预计乌军获得 JDAM 套件后，也不会用安装有 JDAM 套件的制导炸弹去炸坦克。乌军有北约援助的其他精确制导弹药，比如反坦克导弹和炮射莫敏弹等，用来执行这类任务，用来炸坦克只能说大材小用。需要注意的是， JDAM 套件改装后的炸弹如果没有安装滑翔套件，其射程很短，低空发射的话射程会进一步降低。考虑到乌军战机同样被俄军防空网压制在低空，这些安装了 JDAM 套件的炸弹只能用来攻击俄军前线阵地或浅纵深地区，并且考虑到苏式炸弹在气动阻力较大， JDAM 套件尚未在苏式炸弹上安装过等方面的原因，美国政府在提供 JDAM 套件的时候估计也会提供便宜的 MK80 系列炸弹。对乌克兰而言， JDAM 的优势在于精度高，而且成本相对较低。 JDAM 算是美国空军最廉价的精确制导武器，一枚 JDAM 炸弹的价格仅为几万美元，相比而言一枚海马斯就要十几万美元。不过海马斯的杀伤威力可赶不上 JDAM 炸弹，海马斯的弹头重量仅有90公斤， JDAM 有半吨或者一吨的重量。对于准备和乌克兰打一场一战的潜壕战的俄罗斯，这种炸弹打到俄军阵地时威力可想而知。至于俄军的野战防空网是否能通过拦截乌军战机及其投放的 JDAM 炸弹，就得看实战表现了。 JDAM 炸弹与海马斯不同，它是在距离目标15公里的地方发射，随后滑翔击中目标。不过现在的乌俄战场，没有谁敢说自己已经取得制空权，毕竟乌军的战机同样被俄防空系统压制，而且按照俄罗斯方面的说法，自己拥有的防空系统比乌克兰先进得多， S-300-400 都能吊打爱国者，多款现役野战防空系统都具备拦截制导炸弹的能力。不过当 JDAM 砸到俄军头上后，就知道这些吹得闻名不过的俄制防空系统究竟有没有传说中的那么厉害。如果拦截失败，或者根本就没发现目标，那挨了一吨重炸弹轰击的俄军阵地可就得喝一壶了。目前的问题是，乌克兰空军能不能把完整的 JDAM 与现有作战飞机整合在一起，
要的是米格29或苏27战斗机、苏24攻击机，甚至苏25对地攻击机都可以携带 JDAM， 火力军估计问题不大。之前美国已经有击沉哈姆反辐射导弹的经验，米格29和苏27已经挂在了哈姆反辐射导弹，换个挂架挂在美式炸弹也就不是什么困难了。而且乌克兰可以用预编程模式使用 JDAM， 在飞行前将目标坐标输入，消除在飞行中定位的重复操作，可以让飞行员有充分的精力预防空中反击。至于会不会影响目前的顿巴斯战局，火力军的看法是会，但是影响没各位想的那么大，因为顿巴斯的胜负靠的是火炮和坦克。目前俄军在前线猛攻巴赫穆特，在纵深区域则用大批战略轰炸机打击乌克兰基础设施，图95和图160战略轰炸机从多个方向向乌克兰境内发起巡航导弹远程突击，但确定胜负的还是前线的战斗。偏偏顿巴斯战役是一场非典型性的战斗，海湾战争之后，很多人都认为远程精确打击消灭对手主要力量，地面部队收割胜利将成为主要的战争模式。说实话，火力军也是这样想的，但这一点在乌东战场是不成立的。顿巴斯战役是一场谁都没有制空权的战斗，由于乌东的云层比较低，俄军战机只有低空飞行才能轰炸乌军阵地，这样就很容易被乌方的防空系统和单兵防空导弹收割。所以俄军军机目前基本只在俄军控制区内活动，谈不上什么制空权，这就导致现在的顿巴斯战役重新回归到了复古的地面决胜为主的战斗模式。乌东战场到处都是要塞型城市和乌军构筑的各种攻势堡垒，俄军坦克装甲部队突破比较困难，而乌军目前的打法以游击和机动防御为主，所以目前在乌东战场真正的决定性力量是重炮和火箭炮火力。而且从2016年开始，乌克兰就有修建大纵深防御工事的计划，乌军根据美军的建议在顿巴斯地区建立起了一个美式防御体系。乌军认为，在俄军掌握绝对制空权和远程炮兵打击优势的情况下，乌军要采用一些特殊的防御阵地，需要在顿巴斯、哈尔科夫、苏梅、伊久姆一带修建大量的成体系的防御工事，通过步兵工事和支撑点的配合，在中间地带预设阵地，可以减少乌军在野外的机动距离。同时，各个防御阵地都能通过炮兵和轻型反坦克火力密切衔接。除了防御体系，在远程火炮、无人机、单兵反坦克导弹面前，俄军传统的坦克装甲突击的效果很不好，很容易遭到毁灭性的打击。阵地战就是这样，如果训练水平相当的话，有无人机支持的一方消耗较低，会占据明显优势。借助无人机或先进地面观瞄装置，射程优势已经倒向步兵这一边，标枪可以在坦克射程之外有效打击对方，而坦克却缺乏有效的对抗手段。即使到了近距离，也还有 NLAW 反坦克导弹，所以俄军的坦克在开阔地前进的装甲目标基本上就是一个活靶子。在开战初期，俄军也尝试进行坦克装甲部队的大纵深高速突击，但俄军的进攻过于依赖道路，大部队在路上就被揍了，损失惨重。而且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的西部和北部地区是一个水网河流密布的状态，森林繁茂，有大片的湿地和沼泽，最合适在顿巴斯地区进行坦克装甲部队大纵深突击作战的时间是冬季，也就是现在。估计等到巴赫穆特的事结束之后，我们就能看到双方的地面突击的战斗。所以在顿巴斯战场 F-16 和苏-34较量的场景，火力军认为可能性不大。就像前面提到的那样，空中力量在这场战斗中作用不会特别大，顶多在小范围影响战局，无法起到关键作用，依靠的还是双方的地面部队，无人机、火炮的作用会更大。这点的话，乌军占优，在装备了先进的反炮兵雷达和侦察无人机、精确制导炮弹以后，乌军炮兵实力增长很快，尤其是在精确打击俄军目标方面，火力军估计在接下来的战斗中，俄军的赢面很小。
简单总结就是，俄罗斯有所谓的制空权、制海权，但是无从发挥制空制海的威力，双方只能靠地面战来决出胜负。而俄军是苏制装备体系，乌军现在基本上北约化，武器相对占优势，同时单位战力更强，而且乌军依靠兵力优势和壁垒区域，在很大程度上可以抵消俄军人多坦克多的优势。尤其在顿巴斯地区，乌军依托堡垒区域作战，使得俄军转入到了攻城为下的模式，这是典型的消耗战状态。俄军依靠现代化程度不高的合同兵部队以及数量有限的顿巴斯武装，无力维持消耗，只能依靠志愿者雇佣兵的动员来实现对乌克兰作战的叙利亚化，而乌克兰则持续动员并接收来自北约援助的武器装备，顺带把原来的苏式武器用于消耗，最终使得俄军在秋季不知而退，还是走上了不得不动员的路子。同时，对乌克兰重大基础设施的打击也几乎在这一时间才开始，而且俄军也没有扭转局势的逆天战力。现代战争讲究制空权，俄空天军对乌克兰空军没有绝对优势，在战初本应拿下制空权，并全力展开对地支援，更别提现在了。乌克兰空军在北约的支持下已经逐渐恢复，同时乌克兰在本身防空力量不弱的基础上得到了大量北约防空系统的支援，这些导弹对俄空天军及直升机的有效运作造成很大威胁，俄军航空兵受制于较大的损失，不敢放手展开支援，而大量使用精确制导武器又不现实，所以俄空天军的对地支援不理想。还有制海权，跟俄罗斯最初的黑海舰队相比，乌克兰海军在黑海的存在感几乎不值一提，只是俄军在有制海权的前提下，依旧无法清除掉乌军依托海岸的反舰力量，甚至莫斯科号都被海王星炸没了。最终，俄海军也无法实际掌控以蛇岛为中心的黑海西北部海域，封锁乌克兰海岸的任务无法完成，等于说俄军在情报劣势、电子设备不行的情况下，想要逆转战局几乎是痴人说梦。这也是为什么俄罗斯要一直攻击乌本土，就想趁现在顿巴斯还在自己手里面的时候逼迫乌克兰谈判，可惜注定失败。北约可不是摆设，在乌俄战场上，美国对乌军事援助不断升级，从最初的毒刺标枪等小型单兵防御武器，一路升级到 M777、海马斯、哈姆反辐射导弹等，火力强、射程远的进攻性武器，累计军事装备输送金额已达约200亿美元。在战场外，北约也在不断援助发电设备。按照泽总的说法，现在的乌克兰已经有900万人恢复供电，加上乌军远程打击武器的存在，俄军这是彻底没戏了。好了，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各位觉得美国会直接援助 JDAM 吗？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如果视频内容有不对的地方，各位也可以在下方指正。我是火力军，下期见。